这是我的小狗，它走丢了。放心吧，我的水晶球什么都可以看得到，很快就会找到了。拜托你了，我的小狗走丢了。一只小狗而已，我顺便上网热搜一下，很快就会找到了。拜托你了，我的小狗走丢了。等侦探这么久，没有什么我找不到的，放心吧。拜托你了。有任何下落吗？空气太脏，我的水晶球都雾雾的。忘飞忘记脚都没办法上网啊！我好像有失忆症，我们是要找什么东西吗？哎，那这么好搞，我的小狗是看来是没希望了。我知道了。是坏消息吗？啊哈哈哈！我都忘记我爸植物镜片跟宠物登记，刚有人说找到他了。他的时间差不多吗？